首先，我们看到了哇，这个知名的记者呢，指控高层怎么样呢？哦，他的前东家呢是这个 CBS，然后他直接说了，你们高层哦都在帮川普讲话啦，都在呢替川普加分啊，他认为是很有问题。整个的高层呢多次都想要介入影响报道的方向，来符合川普的一些相关叙事。除此之外呢，我们也来看到的是呢，相关话题呢，在对于说现在哦，因为由于对于日本方面来说呢，这个稀土啊，现在被大陆呢直接来做相关的制裁。结果现在出现了一个状况啊，就是呢，美国希望说，哎呀，你松手吧，让他们也有得用吧。我们一并请教谢大使。美国的媒体基本上它都是没有国家广播电台，只有这个什么美国之音啊，哈，是美国国会的，还有就国务院有一些啊对外的。那不管是 CBS、NBC 啊。他们都是应该算是都是民营，可是他们都有立场，后面的老板有立场，所以他过去都有立场，那完全看老板了。那不过现在美国的媒体经营也是蛮竞争的，那川普又是怎么有仇必报，有恩必报的，所以他应该是在尽用各种力量啊，去打入媒体圈，让媒体对他做友善的报告，而且川普本人也在不断的怎么样，在媒体圈里面啊。寻找朋友，制造敌人啊！他前2天接受访问的时候，当场就拍桌走人了，对不对？那这个对这些媒体来讲，他就是在川普的口中的假新闻。川普那么多粉丝，他所这个假新闻对这个假新闻的被他指称假新闻公司影响是蛮大的。如果这个公司本身盈余就有问题的话，所以当然他有一些内部都希望怎么样报道方向，有的希望是怎么样捧川普的，有的些希望是。怎么样呢？就是不捧川普的，那有的时候这些 MAGA， 也就是川普的支持者，也就会直接指明一些媒体的主持人或者重要的这些评论员就认为他们不够公正，或者说对于川普有成见，或者对川普做不实攻击，也会用这些读者或者说社会的这些力量的表示来表达他们意见。对媒体人施压，所以美国现在媒体不好做啊，观众在施压，政治人物在后面做后盾，然后呢，媒体的上层呢也在怎么样，也在做这种政治表态。像这一次 CBS 里面，他的一个这个资深记者就公开的这个揭发他受到他们这个 CBS 里面的新闻总编辑叫 Barry West 这一位总编辑的施压。要他在某种事件上，上次有一个示威者开车冲向这些一般是一个家伙偏激分子开车冲向这些示威的群众，撞死人了。然后呢，那这位 CBS 的总编辑、新闻总编就要他的播报员或者他的这个资深记者做有利于川普的那个说辞的报道，所以呢。显然这位资深记者叫 Scott Pelley 他不是很买账，而且呢，他认为他的报道的自由被干涉了，那么有指导他报道方向的这样子，所以就把他揭发出来了，这是闹得蛮大的一件事。另外一个就是美国 NBC 的记者，那么因为他每次他的报道被惹毛了，有关川普的报道，这位记者知名的主持人叫 Walker。每次的报道当然是修理川普啦，那这些 MAGA 就不爽 ，MAGA 就怎么样，就联名上书，然后呢，在各种这些平台上攻击这个 Walker， 而且对 NBC 施压说，你们要把这个 Walker 把他怎么样，把他 fire 掉，要不然我们就不看 NBC。所以现在美国的媒体实在不好做。然后呢，就是说日本的稀土现在问题很大。因为日本的稀土已经被中国大陆卡脖已经大概5个月了啊，中国大陆开始禁运。那有一些报道说，为什么日本怎么搞的，好像还撑得住啊，还没倒下来。可是这不是事实。现在日本有一些厂商已经出现问题，而且是非常关键的厂商。我们就讲在做光刻胶的，也就是生产这个所谓的6氟化钨这样的一个涂料的，这个在制造芯片的时候这个芯片镀膜的时候非常重要一个涂料。那么它有全球25%这个涂料是由日本2家厂商它所生产的，一家叫关东电化，一个叫
中央消子这2个公司，那么他们听说，他们已经公布了六氟化钨这样重要的芯片涂料，在7月要停产，所以就引起整个芯片供应链的一个怎么样？全球芯片供应链里面的一个恐慌。那现在这个有关的这个芯片的这个六氟化钨这个原料，现在已经暴涨了好多倍了。那很可能会造成整个芯片的这个供应上面的或者一个问题，所以就美国就出面了，希望中国大陆出这个能够怎么样网开一面，因为它是从全球供应的角度，这个就跟芯片有关。另外还有一个很有名的日本的厂商叫信越化工，它是做什么？它是做这个磁铁的，它也因为磁土没有，它已经也宣布的停产，所以这个影响很大。是，那我们接下来呢要请教彬哥哦，因为日本现在也面临了在经济方面日元的一个状况呢。好，你看到了美元对日元呢，现在再度突破了160，那创下了近年来日元新低的水准。然后大家说啦，会不会往170啦？那日本出手干预没效啊，市场压住日本央行会加快升息的一个情况，但是呢，干预会是恐怕是适得其反。他现在已经投入了11兆日元，已经700多亿美金，可是看起来还是无效。那无效怎么办呢？因为市场虽然有预期说央行可能会升息，但是你预期会升息没有用，大家预期你升息幅度可能也不是很大，那这样子对效果是有限。所以我觉得接下来日本如果再用目前的方式去救市，不断的把资金投入进去，其实就是被吃掉而已。这个对它本身，我觉得并没有实质的帮助。所以要就是你真的升息。你真的升息之后，那当然就对市场会产生作用，那就可以重新遏制住这样的一个状况。那当然要赶快缩小跟美国之间的利差。那这时候如果美元走势可以相对疲软一点的话，那日币就会稳上来。所以现在其实有2种不同的预估，一种认为说日本持续这样下去，很快就会飙到170，甚至飙破170，这是有可能的。但另外一种也认为说，日本央行近期应该就会开始升息干预，所以它干预之后，可能就会回档，甚至会一路回到140，这也是有可能的。那就看高市怎么做。可是问题是升息也会有麻烦，为什么？大家不要忘了，日本的负债是非常非常高，它负债是它 GDP 的240%，它是少数先进国家里头负债超高的国家。那如果你一旦升息，那意味着什么？意味它利息付出要更多。他也不见得扛得住，对吧？那你升息这些东西也会造成另外一个结果，就是你让这个货币回档了，那你的出口可能又要开始遭受重创。所以这些本来拿捏就是要非常非常精准，这就考验了高市早苗跟他的财经团队到底如何去做这件事情。可是到目前为止还没有看出高市早苗他是准备大刀阔斧的干呢，还是继续这样子把资金投入进去，用这种缓步的方式去救，这会决定未来的走向。大家好，我是主播周玉琴。很多的朋友告诉我们，选择原版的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它添加有羽衣甘蓝，健康再加分。而有睡眠困扰的朋友们，赶快选择蓝色包装这一款晚安加强版，绝对是更有感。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而且要记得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优惠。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基础版、晚安加强版新包装改版，内容不变，抽取更方便。要吃就吃最好的